2015年1月6号，百格时事为你整理各家评论。首先来看《新洲日报》，标题是“我们为谁发展，又为何发展”。《新洲日报》评论作者丁杰龙说：“当我们谴责伐木业过度开发造成水灾时，是想想如果不靠开垦、砍伐和矿产，简单将穷得剩下什么？”三周提成的2015年财政预算只有6亿令吉，首相提成了2739亿国家财政预算之间差了多少？吉安丹的石油开采为国家贡献的收入又有多少回流？看着满目疮痍的吉安丹，很难想象我们即将要在5年后成为先进国。我们脑海中的发展只剩各式各样的发展计划或经济转型报告，就算是防洪大计也是纳进经济议程，却从未想过如何与自然共处。我们认为工程技术的发达能够预防天灾，但去年发生的水荒和水灾让我们见识到人类何其渺小。若把所有国土数据坦诚公布，或对足以影响房地产价格的敏感水土地区做出合理规范，官员们敢吗？接着我们来看《南洋商报》，标题是“要治水先护林”。《南洋商报·六超如梦》专栏作者徐国伟说，各国专家都已经确认，森林拥有巨大的调节水功能，而砍伐森林后，土壤渗透能力降低于70%，水力冲刷强度会增加15倍。这一次的灾情最严重的瓜旺森与瓜拉吉赖一带的山头，从空中拍摄照片发现，不少是光秃秃。面对严重水灾与铁证如山的照片，丹州政府实在不能再把水灾归咎阿拉之怒，而必须正视森林滥伐的问题。如果州内有非法滥伐与开发，州政府无法有效对付，这是否涉及贪污包庇？又或者州政府有没有滥发执照给公司？这些问题都需要州政府去回答。防治水灾不力，中央与州政府都难辞其咎。但是如果滥伐森林演变成中央和地方的攻防舆论战，最后不仅把问题扫在地毯下，也无助于解决水灾的症结。